新植物粉丝新夜兰，新疆王蒸汽小火车。近期官方爆料的10周年内容真的很劲爆，本期我们就试图来聊聊这两个新内容吧。首先说一下刚放出来的粉丝新夜兰，它的现实原型植物可能是新叶球兰，从形状来看还是有点相似的，拓维设计的形象也挺可爱，手里拿的荧光棒还印上了10周年的字样。从动画来看，荧光棒还会闪烁不同颜色，非常漂亮。然后玩家们都盲猜和铜钱草一样，能给乐团植物增幅，可能出音乐植物的新家族，家族成员可能是喇叭花、魔音甜菜、铜钱草鼓手、粉丝新叶兰、郁金香号手。参考往年周年庆植物的卡色，比如爆炸桔梗、黄油毛茛，那么这个粉丝新叶兰应该也是紫色品质，而且很大概率是可以白嫖的。也有玩家找到了一张图片，或许暗示植物大战僵尸要与海绵宝宝联动，还可以和毒液豌豆一样结一堆表情包，因为它也是 Q 弹 Q 弹的。最后希望五阶能改变手里的武器，直接换成光剑，那就真的是太酷了。如果你和老庄一样，植物和元神都玩，那么这个植物的名字和元神里的夜兰可以说是不谋而合，而且都是游戏里的辅助，可以说是双厨狂喜。还有小伙伴让它和菠萝蜜结合了一下，真的是可爱至极。再说说新疆王，首先抛出一个大家最关心的问题，别的世界的 boss 都是有名字，比如诗人终结者、甲板漫步者、金刚咆哮者，那么这个疆王叫什么呢？可能会让你们大跌眼镜，官方说名字就叫蒸汽僵尸博士。也有玩家总结了一下他的技能，眼睛变导弹，打中目标点后会散发3×3范围的毒蒸汽，巨嘴传送门、冲撞大招，钳子可能会扔煤炭，让被砸中的格子一段时间不能种植植物，增加随机抓取前方两个范围内的植物扔进火炉，其他异想天开的技能大家也可以说说看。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点赞关注评论